刘备又不惜动用大部分兵力征吴，此举虽有为新谷亲信关羽复仇的一面，但主要的还是西图夺回荆州这缺战略要地，实现隆中策划的战略意图。刘备集团为此缘故不惜血本，一征再征荆州的价值显而易见了。由于再度战败，损失相重，刘备再也无力组织进攻夺回荆州，那汉发妖的布谷避难了。在联吴抗战的动作上，荆州的归属是个辣手问题，既要联合又要斗争，需要有正确的战略决策，更需要强大的武力作为后盾，才使斗争保持在适度的范围之内，坚持联盟使之不至于破裂，才能保住荆州重地。这要求刘备集团必须具备高超的政治智慧，灵活机动的外交和军事运筹这方面。关羽没能把有关的政治、外交和军事处理好，使荆州地盘屡屡出现险情，同时又缺乏高度警觉，关羽的荆州驻军不足40000，守之还尚可进攻则显得不足，早先失去三郡是一次严重的教训。